家好，马上啊就到春节了，平平安安安全回家成了每个人最迫切的期盼。而说到安全呢，在汽车行业安全还有一个代名词，它就是沃尔沃。恰好今天我们找来了一台沃尔沃的 S90，这款车啊是现在是入手的一个好时候。为什么呢？因为一月份啊，它 B5 B6 的车型是有购置税减半， T8 车型呢是购置税全免的优惠政策，最低29.69万就能拿下。当然最主要， S90 是沃尔沃家的一款旗舰级的轿车，非常的有代表性。所以呢，今天这期视频我想就结合它来聊一聊沃尔沃这个品牌最吸引我的几个地方。首先呢，就是沃尔沃的安全。那不管是在过去的燃油车时代，还是现在的新能源时代，安全肯定是不变的主题。那大家买车的侧重点不同，但是没有人会把安全性舍弃掉。而在安全性上，我觉得沃尔沃肯定是最有发言权的。就你知道，它还有一个专门去研究交通事故的一个调查小组，就用来研究各种事故发生的原因呀，如何避免等等。就这种长期基于真实事故发生构建出来的一个安全系统，会让你更加的信赖它。再有一个就是沃尔沃的它的这套城市安全系统是全系标配的。我们说车有高低配之分，但是呢，生命没有。那沃尔沃从这点也能看出来这个品牌它对于安全的一个重视还有一个态度。那即使是低配车型、入门车型，该有的也都有。那上周末北京又开始下雪了，就北方一到冬天啊，雾霾天、雨雪天就特别的多。再加上过几天春节返乡，车多人多，就能见度不好的时候还特别容易发生事故。但是你开着 S90 的话，心里就会踏实很多。一个是如果在能见度、天气不好的状况下，万一前方有一些突发的状况你没有注意到，或者说走神了，它的系统是会提醒你的，这个就会让你特别的踏实。必要的时候它还会自动的紧急帮你刹停，就避免这种碰撞事故的发生。另外，这台车在被动安全方面，它采用的是一个高强度铜钢打造的一个笼式的安全车身，可以经受住更大的一个碰撞的压力。还有它的安全气囊也是为了避免二次伤害，会根据它的碰撞力度来决定充气程度的，包括它的这个溃缩式的刹车踏板等等。就这些对安全的细致要求都会让你开着特别的踏实，很有安全感。那我想沃尔沃给我们的这种安全感也是源自它这个品牌的一个传承，已经是像信仰一样刻在这个品牌的基因里了。我现在把这台 S90 的智能领航功能给打开了，这个车的这个功能还是挺好使的。一个就是在这个城市拥堵的路况，它这个随车自动这个减速，你看刹车就非常的缓慢，非常的稳。但是如果它要是比如说前面车走了，你必须得摁一下方向盘上这个加号，它才能自动的跟上前车。再有就是我们刚才在过来的时候，还有一个车是突然间就并进来，它也是能很迅速的识别到，并且就是刹车给它留出这个合适安全的一个车距，让它并进来。我现在开的这台沃尔沃的 S90， 它是一个 B5 的版本，就加了48伏，所以说开起来就特别的平顺。而且这台车虽然说超过了5米的车长，但是女生开着也还可以，就是它的转向啊也很轻，就没有那种很笨重的大车感。再有就是除了驾驶质感上的一个舒适之外，它加了48伏会对它的燃油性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助力。我觉得 S90 它无论是你比如说工作场合去商务的出行，或者是家用，都是挺合适的。首先这台车的外观就是很大气、很稳重、很贵气。再一个就是车内的这种豪华的氛围，有我喜欢的这个漂亮的水晶挡杆。还有就是如果你对音乐的品质有这种专业级的要求的话，那宝华伟健的音响也绝对不会让你失望。当然沃尔沃对豪华的理解不是说是堆砌配置，在很多我们看不见的地方，很多细节之处它也是下了一些功夫。就拿我们在很多车上都经常看到的这个木饰板来说，
它的这个木头其实是真的实木，就你摸着特别的有手感，而且这个木头同一台车，它的这个木头的纹理也都是一样的，因为都是取自同一棵树木，而且这个木头也不是人工砍伐的，而是说来自北欧的这种漂流木，就是从源头到最终我们在车里看到的，我们摸到的所有的这些用料都是环保并且安全的，而且呢车里也是闻不到什么异味，就这些用料都是环保，没有这种过敏性的材质或者是有害的物质。我觉得这可能也就是沃尔沃这个品牌对于豪华的理解吧，他觉得安全就是豪华，然后健康就是最奢侈的豪华。那假期的话，应该很多朋友都会有和家人出去玩的计划吧，长途出行空间真的非常的重要，那这台 S90 的空间就很大，首先啊它的后备箱就非常的能装，那个纵深就很大，再一个就是这个第二排的空间，尤其是腿部，像别的车呢我一般都是用拳头来衡量，但是它呢能经过我的这个半个肘臂，就那个空间的宽敞度对家里上了年纪的长辈就非常的友好。再一个就是这台车的座椅也非常的舒服，它是由瑞典骨科的皇家医生共同研发出来的，所以说和人的这个身形就非常的贴合，而且各个地方的这个承托性也很够。那加热、通风、按摩这些功能就不多说了，它的这个背部呀，包括腿托的长度都是可以调节的，所以说就会适配很多不同的身高身形的人。再一个就是你长时间久坐的话，这个腰背啊腿部也不容易感到疲惫，相信我，如果你经常跑长途的话，一个非常舒适的座椅再加上一套好的音响，真的能让你的幸福感倍增。我觉得春节就是一个回家充电的日子，不管这一年经历了多少波折，遇到了什么烦恼，家的温度呢总能让我们充满能量，正如沃尔沃 S90 带来的这种舒适和安心感，就像家人一样值得信赖。